牛蹄子是个好玩儿啊，呃，也是我们草原上的一道美食，而且是特色美食。牛蹄子里边可是满满的蛋白胶囊啊，把它那是胶原蛋白，反正、啊、有胶。 哥，锅好了。哎，好嘞，我这马上好了。哎，好嘞。牛蹄子焯水，再放点葱姜。牛蹄焯好水了，放油，放冰糖，炒出糖色，放姜葱蒜。火了火了，呃，薯薯叶、干辣椒、麻椒。 乱七八糟调料放，放都是姜放，炒出姜香味。水，嗯、好，好嘞，弟弟，好嘞，嗯、牛蹄子下锅，最后一个再放点老抽，嗯。 放老抽是因为给它点颜色，哦，颜色好看。嗯，黄豆粒那么大的大粒盐，放一把。弟弟盖上锅，大概煮三个小时、啊。好期待呀、啊，哥！那我听好